唧唧復唧唧，木蘭當戶織，不問機主聲，惟聞女嘆息。問女何所思？問女何所憶？女亦無所思，女亦無所憶。昨夜見軍帖，黑漢大點兵，軍書12卷，卷卷有爺名。阿爺無大言，木蘭無長兄，原為是鞍馬，從此替夜征。東市買駿馬，西市買鞍韉，南市買轡頭，北市買長鞭。但辭爺娘去，暮宿黃河邊。不問爺娘喚女聲，但聞黃河流水鳴千千。但辭黃河去，暮至黑山頭。不問爺娘喚女聲，但聞燕山胡姬鳴。周周萬里芙蓉姬，關山抱若飛。朔氣傳金柝，寒光照天衣。將軍百戰死，壯士10年歸。歸來見天子，天子坐明堂。冊分12轉，賞賜百錢強。黑漢問所欲，木蘭不用上書郎。願馳千里足，送兒還故鄉。唧唧復唧。